He didn't remember that she took off his clothes.昨天晚上我昨天，你先说。你昨天晚上的事情还记得吗？就我帮你盖被子啊，昨天在床上，然后你。哦，记得，谢谢你啊。我和你说的那些话，也还记得吧？昨天我就记得徐子豪送我回来，把我放在沙发上，之后的事情我就全不记得了。我先回去回家。如果你没有听到的话，那我就再说一次。慢点。